之性也。上者，人之所求也。当阳光划过玉阳桥，当虫鸣鸟语开始在医圣祠前轻吟，新的一天也随之开启。作为食品行业从业者，我们用十年的时间思考时尚的定义。一直以来，我们用各展其长，却又环环相扣，以企业发展为核心，食品安全和管理团队并行管理，职能部门形成了从采购到研发、生产再到销售的完成闭环。我们追求创新，所以我们以上下求索突破创新的锐意，去探索更多的可能。公司组建研发团队，在不断的精心耕耘下，促成了多项专利的诞生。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小牛不但要吃好，还要美味，吃得健康，吃得安全。公司以创新求发展，以品质赢天下。创新是企业发展的源泉。公司独立研发的栗色双冠饼干碎巧克力产品具备市场的欢迎。只有好的原料才能生产好的产品。公司严把质量检验关，确保出厂产品质量安全。多年来啊，公司与国内头部食品企业集团公司合作，不断提升、改善，敢于进取，努力打造一流的产品、质量、安全和服务保障能力。公司未来往专、精、特新方向的发展，做大做强，成为食品配料行业的自主品牌的研发企业。十年如一日的千挑万选，我们精选全国优质原料资源，结合南阳本土优势，以一丝不苟的严格和精益求精的态度，去捍卫我们的良心，从责任中汲取力量。我们确保每一份产品都无愧客户选择。我们从客户的每一次需求中寻找灵感，回首来时路，早已摆满琳琅满目的产品，而这些成就驱使着我们不断突破，满足不同客户的需求。我们生产车间采用十万级标准建造，进行 6S 管理，努力打造 GMP 工厂，在生产过程中严格对人机料发环的管理，确保生产出质量安全的产品。我们相信集体的力量，也尊重经验之谈。当目光透过汗水眺望，每一个参与者都是见证者。扎根南阳，心系当地。2023年，公司投资2000万元建设的二期厂房顺利竣工，厂房占地面积1500平方米，共建设5层。另外投资1500万元，在二期厂房建设了2条819脆饼、巧克力球产品生产线，预计产能将由10000吨扩大至15000吨。产品所需原料采购，南阳市当地小麦粉2000余吨，将增加周边就业人口200余人。我是脆饼生产车间成型岗位的林云格，合格的产品是生产出来的，不是检验出来的。作为一线生产员工，我们严格按照产品配方投料，严格按照标准操作规程进行操作，确保生产出质量合格的产品。未来，南阳铜罐将继续深耕食品领域，配合客户战略部署，不断强化升级，朝着成为食品配料行业有自主品牌的研发型企业这一宏伟愿景实现自身突破，为助力南阳市经济高质量发展注入铜罐力量，愿成为食品配料行业
有自主品牌的研发型企业。